要谢谢就在隔壁开唱的 JJ。也都成为嗜好。当你说金钱的烦恼，当你说眼神里睡不着，我想说这段时间很浪漫，我们把这首歌献给王心凌。王心凌、林俊杰间隔三百公尺，梦幻联动，超浪漫隔空加油打气演唱。当你祝大家天天开心，干嘛吃了都大家。甜心教主王心凌13号在天津举办巡回演唱会，巧的是 JJ 林俊杰也在隔壁开唱中，双方的表演场馆距离约300公尺，两人更隔空加油打气，场景无高出逼。这首歌要谢谢就在隔壁开唱的 JJ， 他在我的第一张专辑，他也还没有当歌手的时候写给我的，谢谢他。JJ 歌秀在这吗？在这边，他是在这边啊。JJ 歌秀。另外一个好朋友也在唱演唱会，我想说这段时间很浪漫，我们把这首歌献给王心凌。如果有一天我回到从前，回到最原始的我，你是否会觉得我不错？我想对你好，从来不知道想你想你也能成为嗜好。当你说金钱的烦恼，当你说眼神里睡不着，我想对你说，却害怕都说错。好喜欢你，知不知道？王心凌和林俊杰间隔300公尺，浪漫的梦幻联动让粉丝们热歪，纷纷跪求两人同台，真的是好棒的友谊，羡慕死天津的朋友了。